大家好，我是深圳市天宇韩城贸易有限公司的负责人。今天我给大家介绍一款我们公司旗下的产品——祖基寿软性纳米防爆膜。首先，这里面有不少道具和手机贴膜。首先跟大家说一下，这款软性防爆膜与大家在市场上看到的普通钢化膜是有所区别的，它不是硬钢化玻璃膜，而是软玻璃膜。给大家看一下，为了大家能更好的看清今天所操作的产品，我全程给大家现场操作，现场实拍。给大家看一下这个膜。好，我们取一张祖基寿软性纳米膜，贴在其中的一个手机上。好，由于今天是给大家仅仅做演示，我的每个膜就贴的不那么仔细，随便贴。再贴上一款市面上的钢化玻璃膜。好，看一下，目前贴膜以后，两款手机是正常操作的。好，我们分别用着锤子测试祖基寿防爆膜和钢化玻璃膜。先看钢化膜，一锤子下去，几乎玻璃全碎。好，我们再试一下祖基寿防爆膜。来，我给大家看一下屏幕。好，把膜撕下来给大家看一下。好，好，我们再试一下这个膜的耐滑能力。来，好，在这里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核桃，这个核桃也是很坚硬的。来，给大家看一下屏幕。看起来，好，完全没问题。好，这款碎了的钢化玻璃膜，我们暂且先放一边。这边实心铁球175克，2个，试一下。来，给大家看一下。好，这样
有不少朋友就说了，今天你这个膜在这儿用锤子敲，用螺丝刀划，那么这个承受能力有这么强，这个膜一定比钢化膜要厚。我就在这儿给大家对于这个厚度来进行一次测量。市场上有不少商家说我们的钢化膜是0.15的，或者是0.2的，我就说一句，现在市场上钢化玻璃膜厚度基本在0.35到0.45之间，0.2的纯粹是骗消费者的。阻击式防爆膜0.32毫米。好，我们再测量一下钢化玻璃膜。碎了的钢化膜，大家一定要注意，因为这个钢化膜有可能看0.41毫米。这款钢化膜是我在市场上买比较贵的一种，也就是价格比较高、比较薄的。好，在这里看一下这张膜柔软性。由于刚才敲钢化膜的时候，这个屏幕已经碎掉了，它现在完全碎掉了，那么我就不去管它了，这个机器也不能用了，先暂时放下。我们看一下这个螺丝刀。上一次我录视频的时候，不少朋友说，你用的是苹果手机，苹果手机呢自然硬度就高。那么这次我用的是三星手机，请问三星手机硬度还有那么高吗？好，给大家看一下屏幕。在这里，这张已经扎了洞的膜我们就不要了，换一张新的。另外，这款膜，好多朋友客户买过了我的产品，已经说了，这款膜以前是我历史上贴的最容易贴的一个，以前我都不怎么贴膜，也甚至没贴过膜。拿了这个膜，几乎自己完全操作。我给大家简单的看一下贴合。其实手机可以简单擦一下就行，如果没有颗粒状的东西就没问题。这种方式的贴膜，我相信任何人都能贴得好。好，这上面有一些少许的气泡，这些气泡，如果你很着急的话，就用刮板把它推平；如果不着急的话，它一天两天的时候就没了。给大家看一下，在透光度上是完全高于钢化膜的。还有这个膜。好多时候，别人说，有的人我贴不好，一次性贴不好，两次贴不好，就是拿下来以后再就不能贴了。我告诉大家，这个膜拿下来以后，如果一次没贴好，可以再进行第二次、第三次的贴合，没关系，它不会影响贴合。我给大家做一个简单的实验。好，这里我再给大家做个小实验，这里面有一些烟灰，我们倒在桌子上。好，这张膜，你们相信这样的膜还能再用吗？我告诉你还能。好，看着，给大家看一下，这是一桶水。在洗这个膜的时候，希望大家不要把它折弯或者是折出痕迹，
如果折出痕迹了，当时是贴不好，但是过几天它会自动修复。因为在这里我只是仅仅给大家做实验，我不能拖延太长的时间。如果有的朋友感觉它干得慢的话，可以用吹风机吹一下。我这里面没有吹风机，暂时就不用了。好，我们就带着这些水泡去贴。好，在这里给大家看一下，这里面有水印的部分，我是没办法，因为比较着急，所以水我不能弄得那么干净。这里面有一个被我甩的时候折出来的痕迹，实际上是我故意折的。这个折痕，我简单跟大家说，如果你觉得它别扭的，其实你不用理会，它在一定的时间内，也就是通常5小时到1天的时间，它会自动修复，也就是自动变回原形，没有，所以我们也不必理会它。在这里呢，我给大家再解释一下，为什么这个膜还有自动修复的功能。其实原理很简单，这个膜一共有4层，但是我们能揭开的只有2层。我今天给大家先分开。因为今天全都是现场实际操作，我就每个过程每个环节都是一一去做拆解，完全现场操作。外面这一层就是防刮层，里面这一层是防爆层，也就是说我们的核心技术。这里给大家看一下，这个膜现在是这样。好，我们进行简单的拉伸。好，看这个膜。它在我手上的时候是不停的往回缩的，也就是说，这款膜在经过的一定时间后，它会自动恢复原形。这也就是说，这个膜为什么有自动修复的功能。好，我们再弄一张新膜。除了这些优点以外，还有一个优点，现在不少人下班的时候用手机，都感觉手机特别热，因为你们的普通贴膜是没有隔热效果，也不阻挡热量的。这里面我给大家看一下，有不少贴膜和普通贴膜它是没有具备隔热效果的。我今天给看一下，阻击兽防爆膜另外一个亮点是它具有隔热效果，也就是说，在夏天炎热的夏天，它是能阻挡一部分热量的。简单给大家看一下，打火机，大家都知道火的外延温度是最高的，那么今天我就用火的外延给大家测试看一下。好，我们继续。好，这样就很能说明。这张如果是普通的贴膜的话，它一定会立刻燃烧，而阻击兽防爆膜它是很高的燃点，是很不容易燃烧的。好，
今天的演示就给大家演示到这儿，感谢您对天宇寒城贸易有限公司的大力支持，感谢您对阻击兽的关注，谢谢。